你怎么那么不听话？我没钱呢。很多人一提到创业，第一反应其实很极端。有人觉得创业就是成功的唯一捷径，也有人觉得创业风险太大，普通人最好不要碰。但如果你真的去看美国高净值家庭的资产结构，你会发现一个非常稳定的现实：财富越高，拥有企业股权的家庭就越多。甚至到了真正的高净值阶层，问题已经不再是要不要拥有企业，而是企业股权在你的财富结构里占多大的位置。所以今天这期视频，我们来讨论一个结构性的问题：为什么真正的高净值的家庭几乎一定拥有企业股权？大家好，我是王博士，欢迎回来。作为投资人和创业者，我每周都深度研读美联储等官方报告，把复杂的数据拆解成清晰可理解的财富判断。如果你想用 Fed 数据看清美国的财富真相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，每周获取最新的数据解读。我们先看一个最核心的数据。如果你只听故事，你会觉得企业家遍地都是，但如果你看数据，会看到完全不同的现实。先看第一张表，根据美联储 SCF 的数据，大约有11%的美国家庭拥有企业股权，但关键不是平均数。在美国底层的50%的家庭里，拥有企业股权的比例只有3%。到了中产阶层，拥有企业股权的比例大约是10%。但是，一旦进入财富前10%，拥有企业股权的比例就暴涨，变成30%。进入财富前5%、41%的美国家庭拥有企业股权，而到了前1%，超过60%的美国家庭拥有企业股权，这个比例是底层50%的家庭的20倍以上。那这些数字说明了什么呢？说明企业股权不是一种普遍型的资产，它不像现金、房子、退休账户等等，这些资产在各个的财富阶层都比较常见，而企业股权更像是一种阶层分化型资产，普通家庭很少见，但在顶层财富里却非常常见。下面我们来进一步看看不同阶层的资产结构。根据美联储 SCF 的数据，对于普通家庭来说，财富结构通常非常简单，主要资产往往是自住房、退休账户以及一些金融资产，企业股权的比例通常很低。但到了资产前1%的家庭，资产结构会发生明显的变化，房地产占比下降，股票占比上升，而企业股权的比例大幅增加。换句话说，企业股权在普通家庭里可能只是边缘资产，但在顶层财富里，它往往是核心资产之一。如果我们只看企业资产在财富里的比例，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清晰的趋势：财富层级越高，企业资产占比越高。在普通家庭里，企业资产只是一小部分，但在顶层家庭里，企业资产往往已经接近核心财富引擎。所以到这里，其实已经可以得出第一个重要结论：企业股权是顶层财富最典型的资产之一。那为什么是企业股权？这才是今天最重要的问题。为什么不是现金？为什么不是房产？为什么不是债券？甚至为什么不是股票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企业是一种可以被放大的资产。我们来看看不同资产的增长模式。工资的增长本质上是线性的，你可以升职加薪，但收入增长通常不会无限扩张。房地产可以通过杠杆增长，股票可以通过复利增长，但企业最特别的地方在于它可以 scale， 你可以增加客户，提高价格，扩大市场，复制流程，提高利润率。企业不是简单赚更多的钱，而是可以把一个小系统变成一个更大的系统。在很多的商业书和投资书里，其实都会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 leverage 杠杆。纳瓦尔宝典里就讲过一句非常经典的话：如果你的收入完全依赖你的时间，那你的财富增长一定会受到限制，因为时间本身是有限的，一天只有24个小时，无论你多努力，你的收入增长最终都会遇到一个天花板。真正的财富系统往往需要某种形式的 leverage。
比如第一种 leverage 人，也就是通过团队、通过组织，让更多人的时间和能力参与进来。第二种 leverage 资本，通过资本扩大生产、扩大规模。第三种 leverage 技术，通过软件、互联网、自动化系统，让同一套系统可以服务更多的客户。所以企业真正厉害的地方，其实不是老板更努力，而是企业可以建立一种系统，让价值创造不再完全依赖创始人的时间，财富天花板通常非常高。换句话来说，就是你的工作时间是有限的，但一个系统可以不断运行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会说，如果你的收入完全来自于用时间换钱，那财富增长往往是线性的。但是企业、资本和技术可以让这种增长变成一种可扩展的系统。这就是为什么企业在财富体系里拥有一种非常特殊的地位。但企业的价值不只是增长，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机制——估值。企业资产有一些核心的特征，企业最大的不同是，它不仅能赚钱，还可以被市场赋予 multiple 倍数。企业可以被估值，可以被出售，可以被并购。这意味着企业不仅是现金流来源，它还可以把未来的利润通过估值机制提前资本化。这就是企业财富放大的关键。这张表我们可以看到不同行业常见的估值倍数。举一个简单的例子，一家小型服务公司能够卖到3倍的利润，如果一年赚50万，公司可能值150万。而一家增长型的科技公司甚至可能按收入估值，如果收入100万，可能估值600万甚至1000万。所以企业真正厉害的地方是，它可以把未来很多年的现金流通过估值机制变成今天的资产价格。对了，如果你觉得这些财务数据和案例分析对你有帮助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，后续会持续分享类似的内容。这里一定要冷静，如果企业这么好，为什么不是所有人都去创业？因为现实世界非常残酷。根据人口普查局的数据，在美国79%的企业只有1个员工，如果再加上2到9人的小企业，绝大多数的企业其实只是非常小的生意，真正能够成为大企业的比例非常低。所以企业为什么这么稀缺？不是因为大家不知道它的价值，而是因为它很难。我们来看看几个主要的原因。首先，从知识层面来看，在传统的教育体系里，我们几乎不会被训练去经营一个企业。你去读本科、读研究生，甚至 MBA， 本质上大多数的路径都是在训练你成为一个更优秀的员工。但企业经营需要的是完全不同的一套能力，财务、运营、销售、法务、人力资源等等，这些不是单一学科，而是一个高度综合的系统能力。而这种能力在大多数情况下，没有一个地方能够系统性的教给你。很多人只能靠自己摸索，从错误中学习，或者在实践中慢慢建立。所以从一开始，企业就已经不在普通能力范围之内了。其次，假设你已经跨过了第一步，拥有了基本的知识和经验，创立了一家公司，真正的难点其实是在后面，你如何把一个 business 真正的做大。很多人可以做一个小生意，比如不定期的卖一些产品，或者是给个别几个客户提供服务。但把公司做大意味着你必须建立一个系统，而不是靠个人去撑。你需要去设计标准化的流程 SOP、销售体系、运营体系、产品或服务交付、内部管理机制等等，否则会发生一件很常见的事情：企业在增长，但创始人被拖垮。你赚的钱变多了，但你的时间被完全占满，公司没有你就完全运转不了。这不是 skill up， 只是更累。此外，还有一个更底层的问题，市场才是最终的裁判。你可以有非常好的想法，有非常完美的商业计划，但是只要市场不买单，一切就没有意义。而问题在于，在你真正做出来之前，你几乎无法准确的去验证它。所有的企业路径往往是用真实的钱去试错，
用真实的失败去学习，这也是为什么创业的失败率会一直很高。最后，我们回到这个表格，在美国，79%的企业只有1个人，只有大约2%的企业员工超过50人。这意味着绝大多数的企业只是小规模的生意，真正能够建立系统、实现规模化，并带来显著财富变化的企业比例其实非常低。所以，企业为什么在顶层财富中反复出现呢？不是因为它容易，而是因为只有极少数的企业能够跨过难度的层层筛选，而这些企业才真正改变了财富的量级。我们再来看一组数据，企业成立之后，1年后还能活下来的大约79%，5年之后只剩下50%，10年之后只剩下1/3左右。所以，企业为什么通常在顶层的财富中最常见？因为企业并不是一种容易获得的资产，它是一种高风险加高控制权加高上限的资产。所以，今天这期视频，我们其实讲清楚了一件事情：为什么真正的高净值家庭几乎一定拥有企业股权？不是因为创业故事更浪漫，不是因为富人更爱冒险，而是企业拥有几个其他资产很难同时具备的特征。第一，它可以被扩张；第二，它可以被估值；第三，它可以被出售；第四，它可以把未来的利润通过估值机制提前资本化。所以，企业之所以在顶层财富里反复出现，不是因为每个人都应该创业，而是因为企业是一种极少数类型的资产，同时拥有控制权、扩张能力和估值弹性的财富引擎。真正重要的从来不是要不要创业，而是你有没有理解每一种资产在你财富体系中的真实位置。而一旦拥有相当规模的企业，你将拥有几乎最高的财富天花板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想持续获取基于官方数据的财富解读，欢迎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每周第一时间了解最新的 Fed 数据分析。祝你投资和创业顺利，我们下期再见。